Mainz.叶师傅今天练什么？各位球友们好，我是叶师傅，今天要来讲解往前的翻转拍面勾对角及快速的切勾对角。喜欢记得订阅、按赞、加开启小铃铛。那在讲解这两门技术前，我们先来讲解击球前的准备动作。我们击球前首先要有一个伸拍的动作，那我们的拍面球拍与手臂要呈现120度的夹角，千万不要球拍与小臂是一直线，这样是无法做细腻的搓球或勾对角的动作。再来是讲解击球点，我们球拍击球的时候一定要在球的右手边击到球，如果太贴着球去击球的话，我们打出去的球会太高，所以我们球拍会在右侧击到球，我们打的球才会贴网。有了这些基础后，我们来讲解翻转拍面的勾对角。步骤一，手往羽毛球的右侧延伸至三点钟方向。步骤二，下沉你的手腕手肘，然后拍头立起来。步骤三，利用食指带动手腕发力，往11点钟方向打。这就是所谓的翻转拍面勾对角。再来是快速的切勾对角，步骤一，延伸至球的1点钟方向，拍头微微立起来。步骤二，快速下沉手腕手肘，拍面往下带切，手指瞬间加力至12点钟方向。这就是所谓的快速切勾对角，我们这边来实际演练一下。以上就是今天讲解的勾对角的两门技术。那至于使用时机呢？一般而言，如果是在对手已经准备好我们的回球时，我们会利用一致性，再利用翻转拍面去勾对角，去破坏对手的节奏。那如果是对手已经被动处理球，来不及接下一颗时，我们可以迅速上网，利用快速切勾对角，让球迅速落地。若是球友对某些状况不知道要用什么技术的时候，你也可以在底下留言，叶师傅会为你解惑。好，如果有喜欢影片的，也是要记得订阅、按赞及开启小铃铛。那我们下周见喽，拜拜。